就是因为呢，我们这边有一个密码在这里，一二三四，没有，所以啊，如果说假如他是有学过 VBA 的人，好、哦，那他可能就会讲，像我一定我知道啊，你的密码一二三四啊，那我就可以怎么样，直接就到哪里呢？到我的这个校阅里面把它输入一二三四，那你就被破解了嘛？对，不过前提是那个人要学过 VBA。好，也要看懂 VBA 的程式啦，不然的话，他如果没有学过，他可能也不知道这是什么，好吧？开发人员 Visual Basic， 而且他还要知道在这里，好，在这里，好，好了，假设啦，我们是遇到一个高手，那怎么办？哎，我们要防高手，怎么防？很简单，我让你看不到程式 ，OK， 所以以后哦，最后还有一个终极的，就是说我写完程式哦。我也不要让任何人怎么样，很轻易的就可以打开 Visual Basic， 然后一看就可以看到我的程式了。哦，不能看到，那怎么不能看到？很简单，请各位注意一下哦。如果你以后哦，你已经写了蛮多程式的，而且不希望人家知道怎么写的话，记得请你在 VBA Project 最上面这边哈、哦，按右键，它这边有一个叫 VBA Project 的属性，啊、哦，关键在这里哦，它可以做什么呢？加个密码就好了。好，所以哦，这边的话，最后呢，你写了这么多，你的智慧财产权也要能够保啊？怎么保护？保护有没有？锁定密码加上去两次。好，特别是哦，所以按右键 VBA Project 属性保护打勾输入，按确定。但是它按确定之后，它不会马上生效，它必须怎么样？关掉重开之后呢，就被。就可以生效，所以这边我把它啊存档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是重新把这个档案哈再做开启，所以我的那个档案是10810这个 ，OK 哈，我是存在这里，重新就这个档，今天日期啊，9:46 ，OK， 打开，这个时候的话呢。我们再把 VBA 这边打开，这个时候有没有？之前是直接就可以打开，现在呢，密码，所以他如果输入一个错误的密码不正确 ，OK， 所以一定要正确的，好，所以也只有你知道，我是输入1234 ，OK， 好，这样才打开，然后呢，里面的表单才可以再被打开，我要特别注意哦，将来你这个密码也要好记的，你要自己记得哦，万一下一次。之前有个同学哈、哦，打了密码，可能打太复杂，连他自己都忘记了，然后问我说：“老师怎么办？我忘记密码了。”我说：“忘记密码，你找我也没有用啊，就像你家钥匙掉了，你找要找锁找锁匠吧，找我也没办法。”所以特别注意密码忘记啊，也没有办法了。好 ，OK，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记得在这边，然后 V 右键 VBA Project 属性。把保护打勾加上密码啊，如果你要取消也很简单，把这个打勾取消，密码删除就没有密码了。OK， 好了，画面还给各位哈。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大概就先讲到这个范啊。下一次上课的话，我们就要再来看第三个单元，这个日期、这个与时间的这个函数部分哦。所以回去的话，有时间可以先再做预习哦。